这个月要短暂离开日常生活两次。一次告别谎言，一次为了团圆。这个月，同样的风景要看两次，一次看的是未来，一次看的是家人。不怕麻烦的，熬到午夜抢票，夜车里方向依旧明确，遥远的路途只为了守住自由。不怕麻烦的，在家乡和工作间奔波，因为我知道家里需要我，公司需要我，国家更需要我。为了能挺直腰杆奔波算什么？所以不怕麻烦的，这个月我们回家两次，一次为了国家，下一次才能真正回我们的家。投好票，过好年。